大家好，这里是一个杂谈生态的 Podcast 频道。我们希望用轻松闲聊的方式，让更多人知道台湾跟世界上的生态议题与时事。我是世祥，我是口勇。还记得我们之前有一集讲过那个外来种八哥闯进葡萄园，然后就是在这个农民处理这个八哥的时候引发了一些争议。对，在那一集呢，我们提到了一个关于虐待动物这件事情在法律上面的适用情境，就它并不是只是虐待动物然后就统一方式处理，这个动物本身它的身份以及动物的状况其实都会影响到用什么样的法条以及它是否能够被处理。它其中当时讲就有一个很大的我们那时候说是漏洞啦，就是没有被管领的非保育类外来种。对，那如果这样子的动物被虐待的情况之下呢，是没有法条可以去，就是野生动物保护法是跟动保法都不保护它的。当然猫狗除外啦，猫狗除外。就是我们之前有讲到过一个法律，反而因为动物有各种情况，本来就很难涵盖所有情况，一直改，所以越改越庞杂这样子。对，那我们今天要讲的就是，又有另外一个，这也才发现的漏洞。只能说法律是门大学问啊，就随着时代的前进啊，还有各种新的案件的发生啊，每个价值观的改变，科学的进步等等的，那个法律其实也是一直需要与时俱进，但这就是过程。今天就跟大家来介绍这个，又有一个新的漏洞是什么？那节目开始之前呢，如果觉得我们节目有趣的话，欢迎订阅、分享加5星留言。另外，我们也开通了会员功能，如果觉得我们节目不错的话，欢迎每个月用1杯咖啡的钱支持我们。每个月还会额外多一集专门给会员的生态新闻遗珠之憾总集篇，可以听我们闲聊一些没有被放进平常集数的生态新闻哦。那在讨论今天的我们要分享的一个法律漏洞之前呢，我想要复习一下我们之前有提过的，那是在第319集里面，就是虐待动物啊，要看动物的身份。那最简单题就是是不是原生种还是外来种啊？那原生种啊，不管是不是保育类，它其实都是受到野生动物保护法的保护的。那如果是保育类的话，那当然保护就是更强这样子。只不过在野生动物保护法之下，昆虫跟鱼类就没有受到保护这样子。但是大原则来说是，只要是原生的动物都是受到保护的，不管是不是保育类。那如果是非原生种的话，状况就比较多了。首先是受到管领指的就是它是不是在一个人为的环境之下被控制住的。那比方说最简单想到的，被人抓住，或者是被陷阱制服住。所以之前讲那个鸟网，它把鸟网住了，它是受到管理的状态这样。对，然后另外一个大家比较会忽略的，比方说飞进人的居所当中，比方说跑进屋子里面，跑进温室里面，这个也算是在就是人为管理的这个范围之内。就包括那个飞鼠跑到人的室外机筑巢，对，是这样子。对，那如果他被管领了，你对他做一些坏的事情，不是那一种坏的事情，就是不是很概率的讲坏的事情，就把它变成食物啊，或是你虐待它啊什么之类的，他都可以用动保法来去管这件事情。对。那如果不受管领呢？不受管领者就是在外面趴走的那种。那趴走又有分，如果它是保育类，对，就是外来种也有可能是保育类。比方说动物园引进的一些国际上被视为保育类那些动物呢，通常在台湾的法律上面，他们也是保育类。就是这是避免一些国际上动物走私的时候进到台湾就被洗白的这件事情发生了。所以即便它在台湾没有分布，不是原生种，但如果它在国际上呢是
就是保育类这个层级的话，在台湾的保育类名录当中也会把它加进去。所以像之前的那个东非狒狒，哦，对对，如果东非狒狒在外面爬照，那有人去虐待它，就是虐杀它什么之类的 ，whatever， 那这样还是犯法，这样还是犯法。所以那如果它不是保育类呢？它在外面爬照，然后它是外来种，它又不是保育类，那这个又分了。如果是猫狗的话，猫狗在动保法上面近几年的这个修法上面变成了一个特权阶级啦。对，他们特别拉出来讲猫跟狗，对对，没有贬义哦，没有贬义，就是它真的是它是特权阶级啊，因为一般就是讲野生动物，那他就讲说猫狗及动物之类的，就算猫狗它是个外来种，它也不是保育类，它在外面爬照，如果去虐待到它的话，还是会有法律上的责任。对，所以不管那个在你家周边猫跟狗、流浪猫跟流浪狗对你造成多大的困扰，或者是甚至有人在你旁边没有经过你的同意在旁边喂食啊，然后你找不到人，但是造成你的脏乱什么的，都不要擅自去处理这些猫狗。这个是有法律在管的，你不能说刚刚定义上它是外来种，然后又不是保育类。没有，猫狗是有特权阶级的，所以猫狗的处理啊，一定都是找，如果你真的很困扰，一定都是找正规，像动保处之类的单位这样子。对对对，那接下来就是漏洞的部分啦，就是它不是猫狗，它不是原生种，它不是保育类，又在外面爬照，什么都不是这样子。对，什么都不是。那怎么样是这个呢？比方说鸽子，外来种的八哥，只要不要跑到人为的居所内，它就是属于这样子的等级。对，那在这个情况下，如果他被虐待，基本上是无法可罚的。当然我在想，应该用一些侧边，就是很擦边的法律，应该还是可以去管这件事情。可是它就不是最直接的虐待动物这件事情，针对这个去管。那我们今天讲的是另外一个漏洞，这个漏洞是什么呢？我觉得也是相当的需要警惕啦。先讲到跟这个漏洞有关系的新闻，就是窝窝报道这个新闻，在去年发生了台湾史上最大的鹦鹉蛋的走私事件。这是台湾史上最大，我怎么都不知道。我真的觉得很多生态新闻就是它就是传散力度不太够这样子，大家都只会看擎天岗的那个什么的。对对，擎天岗那个就传得很快。对，擎天岗那个传得很快。好，那今天要讲就是走私，它是个法律漏洞。对，走私听起来它就是犯法，为什么它会变漏洞？这就听我们娓娓道来了。好，这起事件呢是为了提供中国的稀有鹦鹉市场，由台湾的这几位仁兄啊，先把东南亚买到的受精的鹦鹉蛋带到南投、云林等等的地方，私自设置的繁殖场。那再把繁殖出来的鹦鹉蛋呢，送到金门马祖当作中继站，由当地的渔民坐着小船出海，在海上跟中国的船就是接应这样子。对，那这起事件在清查之后，发现主嫌等人成功的输出4512颗的鹦鹉受精卵到中国，非法获利500多万，他们当然就被起诉了。不过这是整个事件一起看啊，他们当然是好几次的走私，而今天要讲的这个漏洞是其中2起，分别是在2024年的6月28日跟2025年的1月22日，他们查获了准备走私的鹦鹉蛋，结果呢就是这2起它是不起诉处分。为什么？原因是因为它还没运出去，就是它叫走私未遂，然后走私未遂是无法可罚的，这就是今天讲的漏洞。就是他抓的警察的抓到人的那个时间太早了一点，这样就罚不到这样子。对，那我觉得这是很多法律上面的问题，就是为了让它合法，警察得在旁边盯着，直到犯罪事实发生。但你在个海上有人在旁边盯着，超明显的就抓不到。对，因为而且你这个东西它交出国了之后，又不能用我们国家的法律去管它。对啊，还在我们国家的时候，我们国家也没有法律可以管它。
那这个到底是这个其实很困难，就是你必须你明确就是可能就有记录到他哦，你把它运出去了，那中国那边那些人靠中国自己去抓，然后去罚吧，然后就罚我们这边的人就确实手持出去，但就是必须给他成功运出去才能罚他。对啊，对啊，很奇怪，这其实蛮奇怪的。这蛮奇怪的。然后我也有去稍微了解了一下犯罪未遂这件事情，就是他必须得清楚的登记在法条上面，就是对，犯罪本身是这样的，像杀人罪我有去看，就是有一些是有的，对他写的是杀人怎样是杀人，伤害未遂这些都是很有名的。例如你说哦，他拿了一个钝器，一个铁棍，一下打别人头，刚好飞来一只鸽子，打到鸽子没打到人的头，但是挡住了，可是你就我没打到他，可是你那个动作意外被挡住，可是你有那个念想，就是伤害未遂这样子。没有，你这是错的，就是这是错的吗？这是错的。我今天看到是类似这样，就是未遂这件事情是很难举证的。就我去查，如果说你今天我打算假设我打算伤害你好了，然后但我没伤害到你，你身体没有受伤，你的心理也没有办法举证说你有受伤，那就不成立。所以应该说很有可能不成立。我之前看到那个已经有动作，甚至就挥拳挥棒子，然后结果意外的被什么东西，鸽子有点夸张，但是意外被什么东西，这个动作被阻断了，这个就可以告成，就是你就是也不一定齁，对啊，你也可以说我是故意要打那个鸽子的，你可以说我只想吓他，这真的很难耶，这到底要怎么样？这几乎都罚不到耶。对啊，所以未遂这件事情很困难，那就更不用说跟野生动物有关系的相关罪行的未遂，因为野生动物相关的法律它本来就有一个是比较少被讨论的法律，而且我去查这件事情，我才发现，好，我先讲好了，就是因为发生这个事情，所以在最近野保法在讨论修法的时候，他们确实有举说想要把这个走私未遂这件事情加进去。最近蛮多东西在讨论野保法修法的，包含我们前一集讨论改用蛇夹这件事情，所以搞不好我们这几个月会有陆陆续续几个跟野保法修法的东西有关。那对，反正现在就有人在讨论这个东西。可是我想讲的事情是，这个讨论并不是现在才发生，早在10几年前就已经有人在针对走私未遂这个漏洞讨论要去修野保法了，但至今人没有修嘛，所以我觉得该有还是要有，但是就像你说的另外一件事情是执法上要怎么样落实，这个未遂很难举证。对，我讲一下之前的例子，而且我觉得之前这个例子它是更直接的。之前例子是在10几年前，针对于台湾保育类的乌龟，包含柴棺龟、食蛇龟，当时是云林北港查获了柴棺龟1180只，跟食蛇龟1441只，这不是小数目哦。然后我看当时的新闻稿写的是，因为它涉及野保法买卖野生动物以及惩治走私条例输出管制品未遂。你看他这边针对走私未遂这个事件，他用了一个跟野生动物完全无关的条例，就是惩治走私条例。那我就想说，那是不是可以用这种方式去查？我就调了一下判决书系统，我们蛮常又是他，大概知道会有什么结果了。但结果我查不到任何的判例，我试了我能够想到的关键字，然后我也试了用 AI 查，反正我查不到任何判例，所以我猜可能后续就不起诉，因为我也有研究一下，好像不起诉的话就不会有一个判决书告诉我说这个不起，他不会留记录，就是不起诉了。不然的话，大家一堆乱告的，其实现在台湾人很常会启动这个司法程序，然后如果不起诉，全部都留下来的话，那个整个系统是大爆炸的。但总而言之，就是这个可能啊，我猜可能后续是不起诉，所以其实这也合理，因为那个惩治走私条例，它的管制物品当中也没有野生动物啊，又是一个漏洞。
对，里面大概就是什么枪支、毒品之类的啦，所以用惩治走私条例不起诉也蛮合理的啦。那我感觉要抓这个野生动物走私未遂真的是很困难，难道你直球对决根本不可能问出来一个可以判决的结果？因为他们一定会防嘛。对啊，只能是检察官可能或法官够聪明，你想办法调出他们的说辞，就是哦，可以跟你讲这个我先讲走私动物未遂这件事情，它不能告，但是并不是这整个事件都没有办法去管，所以现况就是大家只能用一些旁枝末节的东西，或是相关东西来去处罚它，比方说非法持有保育类动物。这个可以罚，这个他已经持有可以罚，对，所以既定事实可以罚这样。对，所以目前大概主要有2条路线，第一个就是讲非法持有野生保育类动物，或是你可能你持有啊，就你害它过得很不好，你伤害野生保育类动物等等的，用这种方式，不是用走私野生动物或走私保育类动物的这条路去走，这第一个路线。第二个路线就是有点像是这一次鹦鹉蛋的这个事件，就是说白了啦，就是如果你很前面就发现的话，你得放他们成功做一些买卖，你要故意放一些这样子。对，那如果你是后面才发现的话，你就得循线往上游找，然后翻出他们过去成功走私的记录跟金流。你也不是从走私动物未遂这条去走，而是过去曾经真的成功买卖野生动物这条去走。所以这样子对整个就是调查的单位来说是很大的时间跟人力的成本，就是整个成本资源都要花下去在那边等待，然后放长线这样子。这个其实是很困难的事情，或许不困难，但是至少很累。整个东西啊，其实最大的漏洞还不是你讲那些东西，最大的漏洞是因为法官是依法判案，所以当初一开始检察官用什么法来去起诉这个事件是很重要的。没有对到就没办法起诉，这样起诉。对，他并不是检察官拎着一个嫌疑犯走到法官面前说这个人有罪，来你挑个适合这个罪的法条来判他。所以这个吃检察官对于这件事情的了解程度。检察官如果不知道，其实非法走私野生动物未遂并没有相应的罚则，他错用了不同的法律，他错用了野生动物保护法，错用了惩戒走私条例，对，来去针对他走私野生动物未遂这件事情去想要起诉他的话，就是会不起诉。我感觉这样根本就很困难。最简单2条路，第一个就是在法律上面就是多了一个走私未遂相关的条例的法条，放在醒目的地方，比方说野生动物保护法里面，这样子就不会说拿错的法律来去指涉这个罪嫌。另外一个就是但我觉得这个很困难，也没有怪检察官的意思，就是检察官要知道，面对这个状况，我应该要指涉的罪嫌并不是走私未遂，我应该指涉的是非法持有野生保育类动物，这样子才成立。我不太清楚，像这样台湾有很多检察官，这些案件的发配，它是随机的、平均的，还是他会有一个专职的检察官？但他就是专门他的专长就是处理野生动物相关的。这个我也不知道对啊，因为如果他是这样，那似乎慢慢就会改善这个情况，他会有敏锐度被培养起来。但是如果说检察官他是一个他接到的案件不固定，他是包山包海的，那这个情况的改善就会很缓慢。可是我觉得很难想象会有一个专责野生动物相关领域的检察官，他会不会没有 case？ 会不会没有 case 哦？他 case 比较少啊，就觉得不公平，我的 case 比较少。对啊，相比于其他的案件，社会案件，应该野生动物的 case 会比较少一点。但如果他们的不是案件计酬，如果他们检察官是固定薪水，那案件比较少，比较轻松。那搞不好举证比较困难啊。是的，对。但总而言之啦，就是这个是一个蛮大的漏洞，因为
如果说一定要告成，他就算走到说好，我放行，我让某一些走私成立，然后我再去抓他，因为他已经成立，他出到国外去了，所以他得变成一个跨国合作的捕捉。对，那这个就很麻烦。而且其实在这起事件当中，还有一个比较怎么讲小漏洞的地方，就是他买卖的这个东西，这个鹦鹉并不是台湾的物种，它是就是那个东南亚国家的物种。那我去查了一下，就是这些都是濒危的也是鹦鹉，所以刚好当然也在台湾的保育类名录当中，所以用非法持有就是保育类动物这个还能够成立。不过如果不是保育类呢，就一定仰赖需要一个就是走私卫生，或是这个惩治走私条例里面可以加入野生动物这一项，这样太难了啦。这个惩治走私条例它本来就不是为此而生的它就是枪械、子弹啊什么之类的这种。你突然要放野生动物，那就是会变得很复杂，因为有一些人他也会在，因为我不知道这样算不算违法。我之前有听说有的人会在有些渔船员养的，或者是在两个国界之间，他们会交换渔获，这似乎不是什么大问题，就是这个鱼在我国内比较值钱什么的，可能各种原因他们交换渔获，这个我们要去罚他嘛？如果把野生动物放进去的话，就有很多其他的事情也会需要去解释这样子。海上这个当然也是为了规避责任所做的一个方法，就当地渔民划个小船弄出去这样子。对，因为我之前有听说过，这种在海上交换渔获好像也是不行的，因为你等于说是避掉了这个国与国之间就是海关这个税的东西这样子。这个我就没有做功课，我不知道。对，因为我们之前好像有讲到渔获的东西，有讲到远洋渔业的一集，然后我没有在这个部分多琢磨，但是我之前查到的是，似乎这个东西是不行的，但是它似乎是一件小小的事情，大家并不是目前很严重的东西。我们放一点鱼其实不是什么大问题，也没有人特别想管这个啊，对啊。但总而言之啦，就是今天这一集主要是跟大家分享，我觉得这个新闻本身呢，它虽然是什么台湾最大的这个鹦鹉蛋的走私事件，但是就没有兴起什么波澜，然后我们也没有想要教大家怎么走私，不是，不要乱讲话，大家千万不要去，我是认真讲哦，就是因为赚大钱的方法都写在法律里面。对，就是有人对想到之后这个有个漏洞什么什么的，可能刚好意外听到，可能不是生态保育的伙伴。可是跟大家讲，我们刚刚有讲，我没讲清楚的，其实有很多法条可以旁敲侧击去罚，所以你也很难全身而退啦。所以这个是个漏洞，但是不要铤而走险这样子。对啦，别闹啊！对。最近就是蛮多野保法都在讨论各个不同细部的修法的。野保法本身也是一个有点久没有修过的法律了，应该是这样吧？野保法算是蛮陈旧的一部法律，这样子。它有很多人说应该要去稍微做一些微调了。其实我们从之前一直在讲一个老掉牙，就是里面跟动保法两个没有规范到这个国内的非保育类的外来种，犬猫之外的外来种，这现在已经在台湾变成一个越来越大的势力的这一群动物，到现在还没有办法规范进去，是一个很大的问题，就是真的很久了，太久了。我看最近一次野保法修法，其实没有很久，去年，它是针对猎捕工具的管制、原住民狩猎权跟保育类野生动物逃离的责任来去做调整。还是没有管到那个。对，那就是代表说这个法律其实是有持续更新啦，只不过它就是有几块更新了，但是还有好几块还是旧的版本。所以呢，就是不错啦，就是乐见其成。他当初会修那个，其实是因为狒狒，就是
对，那个是保育类野生动物意识就是狒狒条款。你看那个狒狒的事情都已经多久了，所以它其实是一个很缓慢的进程。对对对，他不会说，我现在这个事情大事，那我们下个月就把它修一修，没那么不可能，对啊，所以我们就持续关注啦，然后希望这个东西的修法的状况可以顺顺利利这样子。对，好，那我们今天节目在这边就准备告个段落啦。喜欢我们的节目，还有野生动物保育法的听众朋友们，记得到各大 podcast 平台给我们5星好评。有什么想听的主题，或者是想要听我们采访谁，都可以到资讯栏有一个 Google 的表单来跟我们说哦。如果想要支持我们，也欢迎用1杯咖啡的钱每个月来加入我们的会员，还会每个月多1集专属于会员的没有放进一般节目的生态新闻总集。也欢迎分享我们的节目给你周围的朋友听一听一般听不到的生态故事。另外也欢迎追踪我们的脸书粉专生态杂谈。那今天这个样子，祝大家上班上课觉啦，拜拜。